在前面的视频我们讲到，财务自由的人生可以分成累积期跟提领期这两个阶段。我们要提早退休，所以希望能够尽快达成自己的 FIRE number， 缩短累积期的时间。什么时候可以达成 FIRE number？ 主要就是由投资的3个要素，也就是本金、投资报酬率以及时间来决定。而如果我们希望时间能够尽可能的缩短，那么就要在投入的本金以及投资报酬率去下功夫。我们应该在安全的前提之下，踩足油门，全力的往前冲，也就是在选择适当的投资工具，获得相对较好的投资报酬率，然后尽可能多存钱。那么到底要选择什么样投资工具呢？首先我们来看到投资的不可能三角，一个投资工具的安全性、流动性跟获利性，这3者只能取其2，它至少呢一定会有一个要素表现得不好。举个例子来说，我们如果说把钱放到银行里面，是不是很安全呢？然后呢，它的流动性也非常的好，早上把钱存进去，过2天把钱提出来，本金不会受到任何的损失。但是银行能够给我们的利息就非常有限了。那么如果说我们把钱放到保险公司里面，同样也非常的安全，而保险公司可以给到的收益要比银行要更高一些，但是它的流动性就跟银行比起来差了很多。你不能买了保险之后过几个月突然跟保险公司说你要用钱，要把钱拿出来，这个是不可以的。那么如果说我们把钱拿到了证券公司开户投资股票，的确有可能赚更多的钱，而且流动性也非常的好。但是股票市场能够保证我们的本金的安全吗？这是做不到的。如果有人跟你说有一个理财产品绝对保证你的本金安全，获利非常的高，而且呢随时要用钱的时候都可以把钱拿回来，发行这种金融产品的公司是诈骗公司的专利，其他的公司都做不到。事实上，任何的一个单一产品都没办法满足我们实际的理财需求。我们要合理的做资产配置，并且在人生不同的阶段去做动态的调整。好，这支视频我们就讲到这边。下支视频我们讲 FIRE 运动的成功案例里面最常见的5大类资产。如果你想要实现 FIRE 运动，追求5到10年之内财务自由，记得点关注。Let's FIRE！